因为邓医师啊，这个就是说对于这种心理的掌握比较厉害哈，你可不可以告诉大家，情绪教育或者假定你有小孩的话，你会怎么教他？特别是个有女儿，我觉得情绪教育是一个很全面的事情，它其实有几个部分。第一个就是，其实必须要面对挫折。我觉得现在是这个是最糟糕的。现在在情绪教育这一环里面，应该说是破坏的最厉害的部分，因为上一代承受的挫折太多。上一代是在权威教育底下长大的，所以从小就是无依无嘴，对不对？好，然后没有自己的意见，然后不能照自己的意思。所以对这个东西一个大反扑之后，现代的对小孩的教育有时候是变成是零挫折，零挫折教育。其实零挫折教育蛮可怕的。即便我们说有很多的新闻，像我们最近也都在谈什么干涉小孩子要念什么学校啊、交友啊什么。你看那个干涉的背后，并不是让小孩知道自己的实力哦，那个干涉的背后都是跟小孩说，爸爸妈妈不相信你只有这样，你应该可以念更好的，嫁更好的，娶更好的，做更好的。所以整体都是在维护一个每个人都是最棒的，然后每个人都不应该有做不到的事情。那你看一个小孩子，他如果对一件事情没有兴趣，爸爸妈妈马上就会找很多补偿的方法。比方我看到很多现在年轻的父母是强调完全让小孩自由去体验。好，那这个自由体验的过程当中，小孩子没有办法在发展的过程中去知道那种冲撞，所以他也不会发展出很多因应冲撞的时候他要怎么样处理例如说无能感，然后被拒绝感，或者甚至面对自己的不好感。我们现在看到身边很多的幼儿都没有办法面对自己是不好的，那这应该是在三四岁之前就要教好的事情哦。他如果做了一件不好的事情，你要如何让他知道你的确是不好，你做的不好，你拿杯子的方法不好，所以才会打翻。可是现在人大部分擦一擦就对，就太害怕。所以这个东西当然不是用以前那种骂的方式就好，因为那个也会产生后来的心理变态。可是这个过程当中，如何把挫折感变成一个可以面对的事情，然后知道说我有其他的部分，所以这个挫折感并不会毁掉我，这是我们现在最缺乏的。然后第二个就是冲动控制，第一个是挫折感嘛，第二个是冲动控制。很多的事情就像刚刚马律师在休息时间聊的，时间就会换得空间。可是现代人常常就是第一时间立刻要反应，没有办法等待。好，那这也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大家看现在小孩就是没有办法等一下，他今天想要什么他听到他马上就要，这个都是我们从小要去处理。那慢慢大了之后就是情感，情感教育就是牵涉到跟人互动的部分。好，那其实因为家里有小孩，所以我还蛮常去找一些童书啊或是绘本，特别有那种情绪教育的，我就找了很多本什么愤怒的时候要怎么办的书。你会发现几乎所有找得到在教小孩，没教的有够糟糕，对不对？有在教小孩愤怒的几乎都是说你可以做点事转移你的不高兴，或者说什么你可以大声跳啊，还是什么敲枕头啊，或者可以怎么样。可是真的这样子做你的愤怒会消除吗？我觉得那个太浅了，即便对三岁小孩我都觉得太浅了。其实三岁的小孩他已经可以理解，是说你在生气是因为让你生气的这件事让你觉得自己不好。好，其实就围绕那个不好感，所以你必须在小孩的教育当中一直让他对自己好或不好，自己想要不想要的能力有一个现实的承受度。好，那这个是现在蛮缺乏，所以引申到恋爱或是分手，或是拒绝，还是什么总而言之啊，各式各样的要求没有办法被满足，婚姻当中大家就只能用拆伙来解决嘛。然后想要离开的那一方不会用复杂的方式去沟通，就是一走了之，或者说很明白的拒绝，就把铁门拉下来。然后另外一方没有办法处理被挫折的时候，我被当成烂人，我被当成无价值，要怎么办？他就用激烈的方式来控制。所以这个东西常常我们接到演讲，像是最近这个月就接到好多演讲说要去教什么大学生分手的艺术嘛。其实那种演讲我还蛮不敢接的，因为我觉得你去演讲的这一群大学生整体底下的东西都是空的，那你不管去教他，你不管去教他什么分手的方法，他都会用错误的应用啊。我曾经辅导过，在大学的那个心辅师辅导过一对男女朋友分手，
男朋友就是一直要攻击那个女生，包括什么照片啊，然后恶意的言辞骚扰。他的理由是这个女生没有好好的跟我分手，他没有用老师来演讲的时候讲的那些分手的过程，所以我要他重新给我一个那样过程。女孩子根本就不理他嘛，所以他一直去骚扰。他的理由是对方没有很好的跟他分手，所以你去教这些有没有用？没有，是底下的整个挫折忍受度要重新教。以前他没有，根本没有接受这种教育，结果你现在来要接，他们也接不起来。没有办法，真的，我讲不出，我不知道阿德有没有办法，我不会教，我不知道怎么，我觉得只能从底下开始。没有，我觉得就是只要去讲，就是在提醒大家重视这件事情。我觉得讲还是有用，就是你听不懂没关系，就是要讲。因为这个东西就是一定要一直推，一直推，一直推才可以。是因为现在就是要重视。